是吧？我没看错吧？是顾然。前段时间我在医院碰到过他，跟高中的时候没什么区别。好想去认识一下，但是他一直在皱眉看手机，应该是有什么重要的事吧。还是右脸帅一点。到时候他们从门口进来，看见我这么完美的侧脸，一定直接被帅呆了。发什么呆呢？你今天挺不一样的。好看吗？我今天下午特意去买。哎，不过我还是第一次穿这种风格，会不会有点奇怪？不会，特别好看。要不要一起去？江佳，我能请你跳个舞吗？啊，我不太会跳舞。啊，对，他不太会跳舞。没事儿，我可以教你。我学得很慢。不是一般的吗？试一试嘛。他好啊。哎，哥们儿，你跟江佳很熟吗？怎么了？哦，那是我朋友孙远，跟江佳一个电视台的，都暗恋他半年多了。这不是最近打算发起这攻势吗？我呢，作为他的朋友，就过来问问你江佳的一些喜好啊、习惯什么的，你肯定清楚吧？你这么了解他，就当帮校友一个忙。我好像也没有特别了解他。顾然，江佳走了吗？啊？那你没跟他一起走吗？哪有你这样的男朋友啊？什么？你们难道没在一起？没有啊。不应该啊！江佳喜欢你那么久，难道还没表白？等会儿，你说清楚，什么喜欢？就是高考结束的那年暑假，我们在夏日集市一起玩的时候，他说：“我也不会跟好朋友谈恋爱，我觉得做朋友已经很不容易了。那谈恋爱，万一以后发生什么事儿，连朋友都做不成，多尴尬。”没错。不过如果是顾然的话，那也挺不错的。哦，原来你喜欢顾然。没有，听错了哈。所以今天来的时候，他直接就往你那边去了。我以为你们已经在一起了，怎么还猜错了呢？谢谢。我刚打了个电话会议，怎么了？我们一起去看日出的前一个晚上，我有句话没跟你说。在我出国以后，我把它写在了纸上，
曾经无数次想送给你。天气好的时候，下雨的时候，抬头看星星的时候，一次又一次的，我都没能把它送出去。这封写了5年的情书，现在我能把它念给你听吗？江小佳，我有句话想说很久了。我喜欢你，很喜欢，很喜欢。写这些字的时候，我竟然不受控制的在笑。我室友说，这个症状已经无药可救。我没告诉他，我压根儿没想治好。在国外的第1个学期，我闲来无事旁听了学校的中文选修班，老师教了几个成语，我认为其中最难的是自知之明。我以前说，我要是喜欢上一个人，一定轰轰烈烈，让大家都知道。后来才发现，喜欢上一个人就是畏首畏尾，不敢让他知道。我说江家那么大大咧咧的，谁会喜欢他呀？却偷偷把你切坏的照片在钱包里放了我还说，做朋友不是挺好的吗？直到我看到你跟别的男生跳舞，我却只能嫉妒的早早退场。好朋友不会这样。那好朋友应该是什么样？好朋友不会天天晚上闭上眼，眼前全是你；不会在你难过的时候比你还难过；也不会说这么多无关紧要的话，只是想说一句：我喜欢你。看来我也没把你当成好朋友。好朋友不会这样。我怎么感觉我给自己挖了个大坑呢？哎，不然，你从国外带回来游戏机说好给我的，你别忘了。哎呀，你们不在我身边的时候，我也得快乐。游戏机可以给你，但是我就不陪你玩。你之前说好的。之前是之前，现在我是他说了算。谁管你？走，在我里。哎，他怎么跟你表的白？你具体跟我说说呗。哎呀，我悄悄跟你说。哎，差不多该准备结婚了吧？我连份子钱都提前准备好。我这刚开始呢，你得看阿让。快了啊！我准备跟在求婚了。什么时候？你做完这个项目吧，我想准备的更充分一点。
不要紧张，这款无人机你是主要负责人，没有人比你更了解。让让，我在公司一时走不开，可能去不了讲座现场了。没关系，只是一次新产品主题讲座，有录制，到时候也可以看回放，不是非要到现场来。但这是你第一个作品啊！又不是最后一个。让让，加油啊！时间差不多了，我们进去吧。走，走。因为工业无人机的广泛使用，它不像消费还有军用无人机有着明确的场景需求，还有功能，所以现在矛盾的点就是用户有着更高的需求，以及这个产品的性能，还有它的服务之间的差距。今天陆敏呢推出的不仅仅是一款全新的无人机，还有一套全新的系统，它可以运用在各个领域。CW003的推出将会引爆整个市场需求，开辟一片新的世界。谢谢。刚刚关于无人机的专业问题问的都差不多了，可以问您一个私人一点的问题吗？可以。大家都知道，这款无人机在研究过程中遇到了很多困难。您作为陆明最年轻的飞行器制造工程师，请问是什么信念支撑着您完成了这个项目呢？我以前是一个没有自信的人，甚至在高中以前，我还有一点自卑。我一直以为我会平淡的过完我这一生，直到我遇见了一个人。我每次看向他的时候，他的眼睛里面都是我。我一直在想，为什么这个世界上有和太阳一样明媚的人？在我失败的时候，遇到困难的时候，想要放弃的时候，他会说没关系，你在我这儿是最好的。我想没有人能拒绝这样的偏爱，更别说我，一个从来没有接受过偏爱的人。正是因为他这份毫无保留的认定，所以我觉得我应该为了他继续坚持一下。又把他惹哭了，回家得好好哄一哄吧。不是说来不了吗？但这是你第一次产品讲座，肯定很想让我来吧？要是真感动的话，给点实质性奖励呗。再来一次。你以为是开盖有奖啊，还再来一次？但是我运气一向都很好啊，每次都中奖。带你去个地方。嗯，走。这是哪儿啊？我们家。
这个房子我已经买下来了，本来打算明天带你来看。你看看有没有不喜欢的？这个场景我梦到过很多次。我在这里摆一个大大的沙发，还有这里摆一个白色的电视柜，还有这里我要放一个蓝色的窗帘。哇，好漂亮啊！今天是2012年12月22日，世界末日过去了。在拍什么？不是你说开心的时候记录下来的话会更开心吗？我试一试。那我刚才让你说你想说的话，你都没说。因为一杯奶茶多加了1份珍珠，他开心的不行。妈妈。在我人生的前17年，费尽心思只是为了让张若这个名字活着。直到我遇见了你，我有了更多的期待，期待你出其不意出现的转角，期待大汗淋漓的体育课，期待每一班7日4路的公交车。我开始期待明天。可能我也只是期待你每天晚上说的那一句“明天见”。后来，我总希望跟你在一起的时间能更长一点，再长一点。再后来，我又不满足了。我希望每天早上醒来，第一眼看见的人就是你。空闲的时间，一起看一场电影，吃完饭出去散步。可能我们会有一个孩子，我教他数学，你教他英语。他过生日的时候，我们一起给他做一个蛋糕。太太，我们结婚吧。我有一张银行卡，怎么了？你要包养我？你从小到大的压岁钱全部都在里面，1分钱都没花过。本来想留着买戒指的，这样就当我从小到大攒钱的目的，就是为了嫁给你。
不许反悔了。仔仔，我临时被台里叫过去，有点事儿，没等太久吧？我也刚到，你事情弄完了？那必须啊！最好的朋友订婚了，未婚日子过一天少一天，我可不能缺席。走吧，先去看婚纱。正好，你也可以试试。我才不要呢，他还没跟我求婚。喂，干嘛？你们结束了吗？我去接你啊。还没出发呢。哎呀，你就别管我了，我自己会回去的啊。好，挂了。你们就不需要一个提包的？不觉得我很合适吗？哎呀，不需要，先挂了啊，赶时间呢，这。顾然，你是不是？啊，张路让，在我旁边呢，没接电话。他好像手机静音了，回去时间还不确定呢。哎呀，到时候会联系你的哈。啊，好，拜拜。干杯！干杯！时间过得真快啊！我记得这个小摊，我们上初中的时候就有了。那时候周末还经常过来。这里的烤茄子最好吃了。仔仔，我想问你一个问题。大家都说婚姻是爱情的坟墓，你这么早结婚，不怕后悔吗？其实，我已经后悔了。啊？我应该早点跟让让求婚，那现在我们都能过上结婚纪念日了。切，你又开玩笑。我可不是开玩笑啊，江江。你知道筹备一场婚礼有多麻烦吗？要参与策划，还要核对宾客名单，从场地到小甜点都要费心。但这些让让从来都没有让我做过，自己却偷偷忙到半夜。其实婚姻值不值得，看的就是一个态度。我喜欢张路让这么多年，要是连这点信心都没有，那我岂不是太没眼光了？那就祝你以后幸福快乐，永远是少年。祝我们干杯！喂，喂，张路让，你可能得过来一趟了。怎么了？让让，来接你家宝贝回家啦！仔仔，你别乱动了。哎，你把地址发给我，现在过去。行，那我们就先走了。他喝的不多，应该一会儿就醒酒了。路上慢点。拜拜。怎么样？今天玩的开心吗？开心啊，还买了新衣服呢。哎，对了，今天在试婚纱的时候，我实在是忍不住就试了一下，那家店的婚纱真的好好看。江江，要不我们也……你别说，求婚没带你这么随意的，而且我今天妆也没怎么化，衣服也没换，不行！那等你准备好啊！哎呀，顾然你好烦，一点惊喜都没了。就这样被你征服，切断了所有退路。我的什么是什么？问爱恩之故。然然，我唱歌好听吗？好听。那你都不鼓掌。
让让，你的脸好凉啊，是不是冷啊？再给你捂捂就不冷了。老公乖。你叫什么？我没有听见。老公。这好傻。怎么傻让就不喜欢我了？都不亲亲我，你不爱我，你不喜欢我了，都没有亲亲抱抱，只狗狗。再叫一遍老公。老公。但静悄悄距离却越靠越近，我们都发觉但却不言语。想要每天清晨将手拉送给你听，陪你数天上一生亮晶晶。爱和有漫漫长路和温柔动人的你，我们就像是命中注定。让我做你的随身听，就算除了你没人听。穿过大海和森林，内存里装满回忆，藏在满天星光里，承认我也为你着迷。每座云都下落不明，月亮也不见踪迹。你喜欢听周杰伦的旋律，我喜欢你把情歌唱得动听。多少次坠入谷底，又因你生气，为何你能让 rappers 变走心？我知道。